就是我的刹车啊，每次在刹的时候都有一个音，那是什么原因呢？好，没关系，我帮你检查一下。好。看是里面的粉尘太多了，稍微帮你清一下。原来刹车盘的这些孔洞也是个分解的重点。对，为什么它会有这个孔洞的一个设计？因为我们在刹车的时候，它是高速直接摩擦，它那个孔洞是要让它做散热的，才不会让人家说，哎，奇怪，为什么我们热刹车的时候会完全没有刹车？里面的粉尘太多，导致你在刹车的时候会有异音。只要把这些粉尘清洗掉之后，就不会有了。因为我们在骑乘的时候，在路上都多多少少都有一些粉尘啊、沙子啊，导致就是类似一些细微的东西跟碟盘跟来路中间产生一个共振，所以你在刹车的时候才会有这个声音。这样清完之后就等一下骑出去就不会有声音了。